침묵한 오병 영화 스튜디오가 모두에게 바칩니다. 各位观众好，我们现在来到了台北市贸易馆，里面正在展览的是全台湾最大的军事用品展。那我们今天就要带领观众一起进去一探究竟，到底台湾最大的军事用品展里面都在展些什么？你看那个路边靠在墙壁上那个人，有没有看他头戴战术帽？一看就知道是军事用品爱好者。先生，不好意思，我看你这帽子跟打扮啊，你一定是军事用品爱好者。哦，对啊，你怎么知道？你是刚参加完台湾最大的军事用品展 LA 吗？哦，对啊。那你可以跟观众分享一下，你在这个展啊，你有看到什么有趣的，或者是你想跟观众分享这个展到底是什么样的一个？哦，其实就是我们打生存游戏的玩家会来这边看一些什么新商品的，因为最近刚好他那个有一间叫 VFC 的枪厂跟 BCN 一起联名加我很喜欢的枪。那你愿意带我们一起进去看你喜欢的那把枪长什么样子啊？如果你不介意的话，我刚好还有点时间。谢谢。那我们就跟这个怎么称呼你？我姓。因为刚刚这是他说这是他最喜欢的枪，我们来到现场，我看到这么多的军事用品爱好者，那想问一下，你们展览的这把枪是有什么样的特点，或者是吸引他们来这边看？今天我们展出来这个展我们有很多新枪，那其中最特别是在我们后面这个所谓的 BCN Air 这个品牌，其实枪厂的品牌叫 BCM， 那它在这个品牌上面，它其实是没有给过其他家有 Airsoft 的授权。那我们今天我们 VFC 是拿到它全球唯一独家的授权产品这样子。后面那些就是可以试玩的枪。对。我们现在准备要进行一个实弹射击。我这边很自豪的跟大家讲，我高中打靶的时候满靶。谢谢。OK。好呀，一群人挤在那边，我们去看一下到底有什么东西这么好看。哇，你看它这个勋章，国军老勋章，上面还有一只老虎，这个都蛮旧的，蛮老的。这照片，它是有标价，这一张照片300，每张300块，这个500，金头发的比较贵，这两张要4500，4500，希特勒，希特勒只值1500而已。老板，我想问一下，因为我刚好看到很多照片，像这个合照就卖到3500，价格都卖得不错，可是为什么到了希特勒它只卖1500？ OK， 因为这样子，你现在看到这些希特勒这几张，其实它都是大量印刷的宣传品，它并不是底片直接冲洗出来的原品。因为当时在贩卖报纸的时候会夹报，让每一个看报纸的人都可以有这个元首的这些亲民的图片来做一个宣传。反观刚刚您提到的像这样子的合照，为什么贵？第一个要看他们的制服，他们的制服就是这个突击炮兵嘛。那突击炮兵在当时是属于陆军比较少数的兵种，那再加上他们都有佩戴勋章，只要这个照片它能够研究的细节比较多，那价格就会比较高。我还有看到一个很特别的，就是桌上那把剑，它应该是中正剑吧？正确的名称应该是梅花剑。对，那广义我们讲中正剑。其实这个东西是怎么来的？就是你也知道，就是黄埔军校出来毕业的，成绩好、优异的，蒋中正校长就会颁给这些学生这个佩剑这样。但这些真正由黄埔军校发出来的剑凤毛麟角，因为其实也没发多少支。那像这个都是没有写任何字的，那这是哪里来的呢？因为军官在穿礼服的时候，他是一定要配剑的。那如果他不是黄埔出身的，或是他根本就蒋中正根本没给他，那就去外面买，去外面军品店买，可以买到差不多的东西，但是就是配有个样子就可以了。所以这一种梅花剑，我们就是所谓的私购版，或者有些外宾来礼遇用，就是送给他当礼品。这把现在是现场有在做展售的，有，对，但是价格的话就是到场询问的。偷偷跟我说多少钱？
好，谢谢。刚刚来到一个角落，然后看到这个摊位非常的有趣，因为他们穿着跟以往我们看到的军事收藏家有点不太一样。我们这个活动它主要叫做 LARP， 叫做实境角色扮演游戏。你可以扮演你喜欢的角色，或者是说史实上存在过的军团，来一起跟我们同乐。那我们最主要的差别就是我们用的东西都是最安全的，这是一个泡棉做的剑，来示范一下。我们这种安全的道具，然后来模拟最真实的战争。在战场上会有很多的角色，例如说弓箭手、骑士、魔法师、捕师，分工合作去成立一个战团，两个军团来做对抗。我现在这套衣服是罗马百夫长，百夫长的羽冠啊跟燕甲。罗马时期的百夫长就是支领百人的那个队长这样子。可以摸摸看吗？我们现在来到 QRF 军务特搜这个摊位，你可以看到身后有非常多的杂志，它本身是出版社，也是这次展览的主办单位。这是我，这个是我自己。那其实呢，因为我们工作室其实做了非常多的军事重演的活动，那我们有很多专题啊，我们都会投稿到这一家杂志社。那杂志社也很愿意帮我们做一个推广的动作，所以其实有些杂志上面都可以看到我们工作室的身影。像我随便拿这一本。1寸山河1寸血，自己的抗战自己造，就是我们某一次国造计划的一个报道。可以看到里面我们彩寸的过程，小帽的制作，然后都在这个杂志社为我们做呈现，所以我们其实蛮感谢这个杂志社。PAF 专门是做大型的枪支，那你们是有自己最喜欢的产品吗？其实我们在做的东西都是世界上目前没有人在卖的，所以我们现在做的大部分，像连美军都跟我买我们的机枪拿来做训练用。可以透露一下未来还想生产什么样的？我们那边有，现在我们明年会出这个 M1919的机枪，然后会有出 RG6。这个是古代只有贵族能穿的，这贵族可以龙生贵族啊。那是不是觉得可以战一场？示威了，然后好，回去。来了。然后我觉得我一次可以打2个，我们现在一次2个就上。来吧，上吧，2个，来了吧。好。我们现在位在松隆制作所，为什么会在这边停下来呢？是因为我刚刚绕了一圈，我看了许多玩具枪的价格，但唯一在这一个摊位，我看到它的价格与其他的枪与众不同，所以我就很想好奇的问一下老板，就这把枪的价格是有何特别之处？东龙是一个日本的品牌，它品牌其实不是很大，除了它专门的精于做就是2战德国的各式的枪械，有些枪械可能像98K 这种东西很多，但是很多像德国的一些2战所使用的枪械，像 G43、MG42，在市面上可能有玩具枪，但是它的外观可能为了要跟玩具或跟它的售价做妥协，所以在外观都很难达到说一些重演的需求。那这把枪特别是它不是传统的瓦斯枪，它是属于的空气压缩的动力，就是脚踏车的打气机对它输入动力。因为我们是主要是日本的品牌，所以有些东西是必须符合日本的法规的。所以像这一把枪来说，可能一些玩家会觉得说，不是钢制的手慢，因为在日本是没有办法用钢制，所以是用亚钳。但是大家可以信任说它的强度足以是操作不容易受损的。好，各位观众，我们来到这个摊位叫东北制作所。我们身后这些枪呢，我们简称斯登。讲到英国的时候，你一定会想到它是最著名的一支枪支。那很特别是，我这边有看到一张历史照片，它有国府的人员跟加拿大的士兵正在做一个斯登的交易。那我想通过这个照片，也可以请我们这个东北制作所的负责人来为我们讲解一下这个斯登的由来跟故事。大家好，大家都觉得斯登冲锋枪其实是在欧洲的枪，但其实不是这样子的。原因是因为在当年租借法案的时候，美国借了我们很多钱，然后同时跟加拿大下单订购军火，其中的冲锋枪就是我们今天的这一把加造的斯登冲锋枪，它的产地是 Long Branch。这把冲锋枪我们做的刻印是有中文的刻印。
然后背后我们的产制的年份是才1944年，原因是因为依照收藏家的说法，1945年的这一款枪支在欧美的市场很常见，原因是因为并没有被运送到中国来参与战争。那44年跟43年其实非常非常少见，可说几乎是没有，所以他就推断是在1943年跟44年的时候，经由印度运到了中国，所以这个枪就消失在欧美的民用市场了。同时与加拿大的援助终止在1944年年底的这个事情不谋而合，所以我们就是采用这样子的年份来制作这支枪，来让这个东西更有价值。谢谢哦，很精辟的解说。你好，可以跟我们介绍这一根一根长长的东西是什么吗？这个是我们公司所做的精密管系列，基本上就是说，目的可以让我们家的 Airsoft 可以飞行更好、更稳定的距离，让用一些低突触的产品，然后我们可以获得最大的射程，这才是我们制造我们产品的目标。那我大概了解，这管子可以让你的枪射得更远，射得更比较通畅的样。我跟你说，你看那个。震爆技术工作室摆了一堆火炮，这个不能播哦，你可以看到哦，地板上有那个迫击炮弹啊，然后还有一些507枪的弹药。老板想问一下，因为我们最近有一个大业想做，因为需要一些火炮或弹药，可以介绍一下这些东西。我们这些基本上从小到手枪啦、步枪啦、机枪啦，然后大到炮啦、战车炮啦，连木箱都有在卖。哎呦，预算哦，这是非常好的问题。这个怎么卖？这一颗？这一根呢？这根9000，哇！我们反攻大陆的预算够吗？我觉得应该够。你看够吗？我想一下，那这颗怎么卖？这一颗哦，1300，小颗一点的。小颗800块。看来是有望了。好，全部打包。那你要怎么打包？我就这样装起来带回去。这还不错啊。这还不错。好，这个可以再多几颗吗？但不要那么不好意思，好不好？拿去了，都拿去。来，这样可以吗？可以。这样的东西是够。我觉得太够了吗？太重了吧。我们现在身后呢是台湾国际防卫手枪协会，台湾国际手枪防卫协会。对，台湾国际，没有台湾啊。这个摊位是国际防卫手枪协会，这个起源是在美国，他们每个人都是居家堡垒政策，所以每个人家里面都会有枪。那你有枪的时候，你要怎么样在家里面做好你的防卫的动作？所以这就是由这样演进而来的一个竞赛活动。台湾现在手枪竞技活动很少，那除了IDPA 以外，还有 IPSC 这类的手枪的射击运动。那 IDPA 是其中一项，你要用车辆来保护你自己，所以不是站在靶前面然后对着靶射击，这样运动这样就没有意思了。所以每次的射击体验都不太一样。我们会设计很多不同的场景，让射手去感受到这一些不同场景所带来的乐趣。第一个要玩得开心，第二个要玩得安全，这是我们最重要的2件事情。我刚刚有听教官说，你现在是一个躲在车上，然后被敌方伏击，然后你有重要的情报在你的车上，你现在要逃出这辆车，然后要把他们击毙。你有什么心得吗？我很紧张。是的 ，ready，点拍。20.81，哇，已经不错了。刚刚绕了一圈下来，我觉得最特别的就是我身后的这些枪。以前中古世纪的碎发枪，以往我只能在游戏里面看到，或者在国外的重演才能看到这些枪。那我觉得蛮好奇的是，怎么会想要引进碎发枪到台湾来？其实最早我自己本身是仪队退伍，我们有一个仪队的团体叫退役帮。那当时我们是做的是 M1 步枪，这是24世界大战的枪。因为目前台湾的仪队还是用 M1 步枪。那然后我们再把结构改强，让它可以直接操作。这个本来是为了要做仪队表演用，但是我发现还有很多很好的、很漂亮的枪支。它不能说是枪，它是一个装饰品，它没有枪的功能，但是它有枪的外形，做装饰其实很漂亮，把玩其实还蛮有趣。那所以才慢慢把它引进到台湾来。那像我们对碎发枪的印象就是它只能打1发，对，它就是这边填充火药之后，这边引下去，然后打1发就没。后来碎发枪也慢慢的发展，因为人类都是在想，每次1发，下一发要等很久，所以就会出现了有2发的，打完1发，然后把它转一转，马上可以再打第2发。它不是，这就是可以打6发，它就是这样可以打6发，也是会转。对，它也是会转，在打的时候它自己就会转。
对，它只有我们刚刚就是有来到这个震爆技术工作室，好奇的问说，这些枪炮弹药啊，你们本身这个工作室是在做什么样的性质或内容？我们有3个工作性质，一个是震爆组，一个是投行组，一个是目前现在大家所看到的拍卖组。那拍卖组目前是我们工作室的灵魂，我们希望带给大家一个不同的视野，打开新文创的世界。年轻人看到它的时候会有很多灵感跟想法，这是我们的目的。因为我刚刚注意蛮久了，我从早上到下午看你都握这把枪。对，那我们等一下就问一下老板，因为这把枪是台湾第一支汉阳造，就是所谓那个辛亥革命开的第一枪的汉阳造。到目前为止，台湾的玩具枪市场是没有做出这支枪的。对，所以这是台湾第一把。台湾第一把。好了，因为参观时间已经过了，但我相信这半天的时间，我们这样一绕，其实都可以看到各式各样非常有特色的店家。那我觉得在这些摊位呢，你都可以发现一些各式各样非常特别的枪支，有汉阳造，也有碎发枪，我觉得这都蛮有特色的。而且你在外面其实不太常见到这些枪支。那我也希望未来啊，这些活动都可以跟大家分享。所以如果大家有兴趣的话，也可以订阅加关注，那也可以支持这个活动跟支持我们。那我们下一期再见，拜拜。